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开箱的是 Hot Toys 的Arkham Knight Batman Prestige Edition， 这一只是我从中国那边抽到的，780只，然后我抽到一只，那时是在淘宝的 Hot Toys 旗舰店，然后每个人都可以参加。但是需要找多好像3个或者是4个朋友，maximum 是4个，如果有4个朋友或者是3个朋友support 你和你一起参加的话，然后赢的那个机会就比较大，然后就好彩被我拿到一只，然后昨天已经到了，但是今天才有时间开箱。这个盒子最吸引人的就是金色，前面有金色，里面也是金色，前面的这个 logo 金色，很漂亮，然后就让我们开来看看。 OK， 看到了 instruction book， 然后主体地台是在主体的下面，全部还包着，还没有开。这个金色很漂亮，这个金色美。然后它的武器主体要拿出来就要小心，因为它的 cape 是在后面，然后就要很小心的把它拉出来。之前开箱之前我还以为它的靴子是黑色的，但是开了过后才看到原来是蓝色，也是蛮特别一下。然后这粒头雕真的很漂亮，它的眼神看得到真的是很真，那个水汪汪的眼睛，然后嘴巴，然后那个胡渣有一些皱纹都看得到。这一只 figure 最大的亮点当然是这一个蝙蝠的 logo， 就是金色的。其实还有另外一个亮点我等一下会和大家分享。这一条腰带是全金色， accessories 也是金色，只是 accessories 是拿不下来的。我不懂它是 plastic 还是 rubber， 就是摸上去会有一点黏黏，这样有一些部分会黏黏，然后有一些部分不会。然后这双靴子就是蓝色，然后那个质感也很漂亮，就有一点反光和 metallic blue navy blue。 另外一个重点是它的背部造型那些 details 那些也不马虎，然后最漂亮的就是它的屁股，
又翘又圆，看起来真的是很性感。这个地台，Batman 的 logo 前面有他的名字，然后金色的蝙蝠，然后它的表面的质感是比较滑，但是看起来就有一些 honeycomb 在上面。通常如果 figure 能站好好的话，我就不用地台。然后这是另外一张半张的脸，就是 extra 的。比较生气的，然后可以看得到他的牙齿部分。这一只 Batman 的高度有 34cm， 所以可以看得到 Tony 在他旁边矮了差不多半粒的头。然后如果把War Machine Mark IV 放在旁边的话，也差不多要一样大了。当然重量是 Mark IV 的Diecast 会比较重了。OK， 总结来说，这一只 Batman 是真的帅，尤其是那个金色 logo， 还有他的又翘又圆的屁股。可动方面呢，就不用多说了，因为他的衣服的关系就包到这样紧，所以可动那方面就比较差。在这个 video 里面，我没有展示可动，因为我不想伤到他的那些衣服。好的，这就是我的一个简单的开箱，谢谢大家。